做的。这个是怪兽，它有按压式机械手臂。那它这里有红色的，红色是操控它像这样子转的。你看我按一下红色，就会这样子转。好，这个黄色是控制它上下。然后绿色也是，好，那是蓝色，蓝色是控制它的爪子，蓝色是控制爪子的，好，先把这个往下点，然后你看，打开了。就关起来了。然后这个是我跟我妈做的，我妈是负责帮我割，不然我怕我会割得太丑。然后我是用这些，我就是用钉子钉住的，用土钉子，还有螺丝。看，给大家看一下，钉子跟螺丝，这也是螺丝。然后我们涂钉。看一下，很多，然后这里是用钉子。对不起，刚刚不小心跳出去了。那我大概做的就像这样子。我是看别的影片才想说来做看这个。然后我之前也有说过，最多的是用纸板做的，那个做很烂。然后这个是进阶版的，这个很好用，这个比上次那个好多了。而且这个板子也不太需要去那个买，你就只要去捡那种，你就去拆那个什么打广告那种板子，瓦楞板那种就可以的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在下面点个喜欢。如果不喜欢我的影片，你记得点2次不喜欢哦，2次。然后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，你们就是我哪里有做错。好，那我今天影片到这里喽。